不是说发200块钱红包啊，别说了，打200，不是，你说他给我做个视频，我说我打200块钱，我觉得这个是一个非常大数目的钱，我觉得在我心里绝对不是，但是超过200，我心里会觉得不舒服。我觉得感情这个东西有的时候没必要说纯用钱来衡量，如果用钱来衡量，我估计就是，怎么也得300多吧，不是，就是用钱来衡量，我觉得就是这个东西就浅薄了。所以呢，尽量这个钱就这样式儿，你这200块钱我先欠着，在我这存着。好吧，刚才包括很多给我画漫画，包括给我做视频这些朋友，你宁哥欠你200块钱啊，你这200块钱我给你存的，我过2天给你买个基金，我给你把你这200块钱给你做一个理财，你不理财财不理你，所以我帮你理。如果说摩登兄弟这个厂牌哪天上市了，你这200块钱就等于我这里边的一个原始股啊，就内部股，就属于咱们这儿的。我希望就是鼓励你继续给我弄点好玩的，啊。